接下来，让我们邀请张桑狮子会财务长杨忠恒财务长为我们讲几句话。好，那音乐会即将开始，以下几点注意事项，请大家务必遵守：一、场内禁止饮食；二、请将自身的电子设备转为静音，尊重表演者权益；三、表演过程中，请勿任意走动。4. 为了尊重表演者权益，表演过程中请小声交谈。以下有几点爱注的代志，请大家一定要遵守。第一点，这个所在袂用食物件，嘛袂用啉饮料。第二点，请甲家己会晓的物件转为静音，尊重表演者的权益。第三点，表演过程中袂用凊彩行动。第四点，为着尊重表演者的权益，表演过程中请细声讲话。音乐会正式开始。